台中七期的汽车旅馆，警车进进出出，凌晨警网还持续增援，两部警车堵住门口，随时准备攻坚。这名租车行业者报案说，轿车失窃 ，GPS 定位，车从台北被开来这里。这台吗？看错了吗？哎，对，知道吗？铁门开了，一对年轻夫妻跟业者当面对质，原来是租车纠纷。哎，我不是打电话给你，跟你讲说要会车停车，完全没有啊！他在搞鬼啊！修出通联，确定联络了租车行，要再续租三天。怎么知道业者会暗中报警，说车被偷了？不要那么麻烦，你现在先走。先走，台北啊！你这是没关系，你真的是辛苦你了。真的，来，没关系，你现在先走，我们不开了，先走。年轻夫妻说，原本只租一天，因为带孩子到台中玩，联络再续租，讲好白天汇款，业者凌晨却报警，差点被当嫌犯攻坚逮捕，一家六口玩性全没了。我才刚到进房间大概三分钟，就把我弄得好像十大枪击要犯一样。我一打开门，十几二十个警察就这样围住了我们的房间，所有的手电筒照着我的脸。我的小孩子都吓哭了。只是租客没失联，租车行却报案失窃，警方确定业者涉嫌谎报刑案。车主谎报汽车遭窃的部分呢，那么依刑法诬告罪以及使公务人员登载不实之罪，函送侦办。私人纠纷却把警方蒙在鼓里，耗费了二十多名警力，还害自己吃上了诬告罪，可是一年以下徒刑。玻璃市大人也摇头。记者蔡小刚、陈思源、韩志兴台中报道。